来份披萨，不要送，哇，这些全你一个人吃啊？我昨天晚上做作业做到12点，我妈说早餐一定要吃好。哎，对了，吴桐。咱们球队那个脑回路神奇的小学弟怎么样啊？听都听不到。那还挺好。哎，你都没夸过我有天赋呢。行行行，你也有天赋。